Chris，很多人都有使用过 ChatGPT， 那我们 JetApp 和 ChatGPT 有什么不一样啊？我们比较像商用版跟简易版的 ChatGPT。在文字方面，我们提供了60多个专业的 AI 助理，可以让使用者去生成他们想要的任务。那重点是你不需要额外的指令就可以轻松的生成。那另外在图片生成方面呢，我们有提供像 AI 文成图可以让使用者发挥他们的创意来创作内容跟参考他的图片。另外也有针对像电商各行各业，我们有像 AI 商品换背景也有 AI 画质修复，可以完成他们在生成图片跟制作图片中遇到的一些痛点。重点就是超简单好上手，现在注册就可以免费使用哦。